3月26日，我校召开教师干部会议，宣布中共中央国务院决定，吴朝晖担任浙江大学校长。教育部党组副书记、副部长杜宇波、省委常委、组织部长胡和平出席会议并讲话，校党委书记金德水主持会议。中共中央组织部干部三局局长于云林宣布了中共中央国务院的任命决定，吴朝晖对中央和大家的信任表示感谢。30年前，我在这里求学，打下了我的人生底色。20年前，我在这里任教，奠定了我的事业根基。10年前，同样是在这里，我开始走到学校的行政岗位，开启了公共服务的人生旅程。在浙大的30年里，老师的教育、学长的关心、领导的提醒、同事的帮助、学生的支持，我历历在目，心怀感激，永生不忘。吴朝晖表示，将不负众望，不辱使命，与同志们一起励精图治，齐心协力，为浙江大学早日建成世界一流大学不懈奋斗。吴朝晖，男，汉族，1966年12月出生，浙江温州人，1995年6月入党，1993年11月参加工作。浙江大学计算机应用专业博士研究生毕业，曾任浙江大学科技处处长、科技研究院常务副院长、校长助理、副校长兼科技研究院院长，2012年11月任常务副校长。主要研究领域为计算机应用，曾任15863软件重大专项专家组成员、国家11583信息领域专家组成员、国家现代服务业支撑计划专家组副组长、973首席科学家。